空气质量竟然对睡眠的影响这么大！别划走，你用得上。你们起床时是不是总感觉睡了不相信，醒了还想睡，房间也闷闷的？那是因为空气流通不畅，室内二氧化碳浓度升高，从而影响了睡眠质量。我们用数据来说话，这是睡觉前的二氧化碳浓度，看看8小时睡眠后会有什么变化。可以很明显的看到二氧化碳浓度变高了许多，怪不得我整个人都越睡越 emo 了呢。所以你需要一台新风空调，不开窗也能引入新风，增加室内空气含氧度。就比如我刚关注的 TCL 新风空调小蓝 E3，这是一台会呼吸的空调，因为它具有呼吸引擎，能够实现双效换新风，既能引入室外新风，又能排出屋内浊气。60立方米每小时的新风量加30立方米每小时的排风量，快速换新全无空气。那么，让我们来验证一下，是否真的有那么神奇呢？这是现在的数据，看看8小时以后究竟有何变化。哇哦！空气中的二氧化碳浓度和睡前基本一致，这个换气效率还真的是非常可以的呢。而且你不要小看它，还有新风、呼气、排气、内循环净化4种模式，满足你各场景的使用。那你没有空气检测设备，不用担心。小蓝 E3内置 TVOC 气体传感器，能检测各种有害气体。通过这个空气质量显示环，就能实时看到空气质量了。蓝色代表空气质量差，蓝色代表空气质量好，而且不用2次打孔就能安装。太方便了吧！有这样一台优秀的 TCL 空调，终于可以睡个好觉了。你也想要的话，点击屏幕左下角，拜拜。